沙朗林恩·普雷托里乌斯的失踪。这个案子发生在1973年，但并没有引起太多关注。到今年，沙伦的案子已经超过52年了。1973年9月28日，聪明伶俐的13岁女孩沙伦·林恩·普雷托里乌斯在俄亥俄州戴顿市收取报纸稿费时失踪了。沙伦是家中6个孩子中的长女。她于1960年4月23日出生于俄亥俄州多佛市，距离戴顿市约3小时车程。父亲是沃尔特·普雷托里乌斯博士，母亲是玛丽卡罗尔·普雷托里乌斯。1967年，沙伦的父亲沃尔特不幸过世，一家人陷入悲痛之中。之后，他们全家搬到了戴顿市。玛丽卡罗尔在当地一所学校担任图书馆员，以养家糊口。沙伦很快就在家里扮演了重要的角色，他帮忙做家务，照顾弟妹。他在康乃尔高地学校跳过8年级后，直接进入费尔维尤高中就读，是一名成绩优异的学生，一直保持特优的成绩。他有很多朋友，在同侪中很受欢迎，也是教会的活跃成员。沙伦喜欢动物，尤其是猫。他在学校的乐仪队里吹长笛，甚至在1973年5月，他还被拍到在戴顿每日新闻面向年轻读者的增刊上吹长笛。该增刊的文章标题为“你想演奏哪种乐队乐器？”除了乐仪队，他放学后还学习钢琴。除了这些课外活动，沙伦还在他居住的社区为日报先驱报送报纸。9月28日原本是平常的一天，沙伦放学后和朋友温蒂哈拉夫一起走回家。之后，他在康乃尔大道3024号的家中上钢琴课。沙伦身高约170公分，体重约61公斤，蓝眼睛，留着棕色长发，经常扎成双马尾或辫子。家人和朋友都形容他谦逊好学，而且比同龄人成熟。他的家人最后一次见到他是在1973年9月28日星期五下午5点到5点30分左右，地点是他们位于康奈尔大道3024号街区的家中。据报道，9月28日下午5点到5点30分左右，沙伦的弟弟看到沙伦拿着他的日报先驱报收款簿，准备出门向顾客们收款。他弟弟最后一次见到他时，他穿着黄色长袖毛衣、蓝色牛仔裤和白色运动鞋，从前门走出家门，一切看起来都很正常。那天晚上，玛丽卡罗尔下班回家时，发现女儿不在家。起初，她并不担心，因为沙伦通常还在送报纸。然而，夜幕降临，沙伦依然杳无音讯。晚上10点半左右，玛丽卡罗尔打电话给戴顿警察局报案，指女儿失踪。调查人员立即赶到现场，不认为沙伦是离家出走。然而，当时是1973年，警方规定儿童失踪24小时后才能正式展开搜寻。这条规定旨在排除离家出走的可能性。在沙伦的案例中，这意味着儿童绑架案中最关键的最初几个小时就这样白白错过了。调查人员很快从邻居那里得知，沙伦没有到任何一位顾客的家取款。他的第一站就在街对面，而那户人家的住户在沙伦失踪当晚也没见过他。这可能意味着沙伦离开家后不久就发生了什么事。据警方当时透露，截至9月30日星期日，帕克斯顿和戴顿市第5警区警员已在沃尔夫西、盖茨堡大道和塞勒姆大道之间的下戴顿景地区询问了约250人。警方告诉记者，他们也计划对当地高中的学生进行询问。由于搜救行动，费尔维尤高中乐队取消了原定于周六的演出。到10月1日星期一，邻居们已经筹集了1000美元的悬赏金，希望能够帮助找到沙伦的资讯。到10月4日星期四，悬赏总额已接近4000美元，其中包括戴顿先驱报提供的1000美元，以及邻居费尔维尤高中、罗斯福高中和康奈尔高地中学的学生提供的其他资金，以协助寻找沙伦，但从未找到任何线索。沙伦就像人间蒸发了一般。沙伦的同学霍利琼斯曾与他一起吹长笛，他说他性格安静，但从不冷漠疏离，总是很友善。沙伦失踪那天，和他一起回家的朋友温迪哈拉夫说，沙伦一生从未做过任何错事，他是个非常守规矩的孩子。一位亲戚回忆说，他曾告诉沙伦，他有时会想离家出走。沙伦难以置信地回应道，我从来没有过这种想法，我要逃离什么呢？位于戴顿盖茨堡大道2525号的弥赛亚路德会每晚7点举行祈祷仪式，祈求沙伦平安归来。牧师戴尔特拉斯科特
每晚都主持祈祷仪式，并表示他会坚持下去，直到找到沙伦为止。玛丽卡罗尔始终坚守对上帝的信仰，她透露自己会在沙伦的卧室里念诵这段祷文：主啊，即便我的女儿死了，我依然爱你；即便她回来了，我依然爱你。主啊，即便我永远无法知道这一切，我依然爱你。沙伦案最早的有力线索来自他的一位前同学。这位同学声称，9月28日下午5点半左右，他在康奈尔街和费城大道拐角处看到一个女孩，可能是沙伦，和一个男人扭打在一起。事发地点离沙伦家很近，但位于他送报纸路线的另一端。嫌犯被描述为一名30至40岁的白人男子，身高约183公分，身材中等，留着浓密的胡须。他当时穿着蓝色李维斯牛仔裤，一件脏兮兮的白色 T 恤，一件脏兮兮的棕色齐腰夹克，头上戴着一顶饰有棕色细边的帽子。据称，他驾驶着一辆1965年至1966年款的深蓝色福特轿车。这位同学没有看到沙伦是否被强行塞进车里，也没有看到最终发生了什么事。然而，这条线索很快就断了。这位同学后来承认，他并没有目睹事发经过，而是他的阿姨看到了。与阿姨在一起的一名男子则表示他什么也没看到。警方调查了多名符合描述的车主，其中包括一名因猥亵暴露罪被通缉的男子，但一无所获。其他线索包括关于沙伦平安找到的谣言不实。戴顿每日新闻接到了许多询问此谣言的电话。一名来自距离戴顿约15英里的泽尼亚镇的男子声称绑架了沙伦，并要求15万美元的赎金。然而，他拒绝透露姓名和住址，他的说法被认为是骗局。一位通灵者声称沙伦会在某处住宅被找到。警方前往通灵者指定的住宅，但沙伦不在那里。悬赏寻找沙伦·林恩·普雷托里乌斯下落的奖金涨到了近4000美元，但几乎没有任何有价值的线索。案件逐渐陷入僵局。沙伦被绑架3年后，也就是1976年，一位可靠的线人向布鲁克维尔警察局长乔治·布朗透露了一些可能有助于找到沙伦的资讯。这位线人从一名狱友那里得知，一名失踪女孩的遭遇与沙伦的情况十分吻合，她的遗体被埋在戴顿市泰森大道一栋房屋的混凝土地下室里。这个地点距离沙伦最后一次被目击的地方只有3英里。警方获得了搜查令，但那实际上是一块空地。邻居说，那栋房子2年前就被拆除了。警方用挖土机在原地下室所在的混凝土板下方挖了6英尺深。不幸的是，没有发现任何遗骸或其他线索。警方开始担心是否搜错了房子，并质疑线人的证词是否可信。由于案件持续陷入僵局，没有任何实质线索，沙伦失踪案的悬赏金被取消。这笔钱交给了玛丽卡罗尔，她将其捐赠给了戴顿市民资讯奖励基金。该基金由戴顿警察局用于协助侦破市内重大案件。1998年，在沙伦失踪25周年纪念日到来之际，专栏作家戴尔霍夫曼采访了帕克斯顿，当时帕克斯顿已经从戴顿警察局退休。在专栏中，帕克斯顿谈到了这个案子，他说：“我工作了很多小时，跑了很多地方，但都毫无进展。我们接到了来自好几个州的电话，也调查了各种各样的线索，但我们始终没能找到那个女孩。其中2条线索甚至来自自称通灵的人，一条是在1974年，导致警方搜查了一所房子；另一条是在1977年，一名自称有通灵能力的人和另一名线人提供的信息，使警方有可能在私人土地上挖掘沙伦的尸体。一位前戴顿市警探卡罗尔·胡贝尔后来表示，他认为早期调查受到了当时关于失踪儿童的政策和态度的阻碍。卡罗尔在2003年的一篇文章中提到，沙伦失踪时，他正在基督教青年会青少年外展计划担任青少年工作者。他与帕克斯顿以及戴顿市第5警区的其他警员一起收集线索。他于2000年从反诈欺警探的职位上退休。卡罗尔说，尽管吉姆·帕克斯顿和那些人处理方式不同，但人们还是认定他是离家出走。他们深受当时社会规范的束缚，而他吉姆·帕克斯顿却在挑战这些规范。但标准的应对方式最终影响了结果。此外，卡罗尔表示，当时警方等待了24小时才开始搜查。胡贝尔想知道更好的调查工具是否会有所帮助。他说，如果这件事发生在现在，可能性会更大。
当时的世界与现在截然不同，有了安珀警报，信息会迅速传来，你可以封锁一座城市。人们的意识要强得多。对沙伦的家人来说，他的失踪是一个至今无法释怀的伤痛。1998年，霍夫曼采访了玛丽卡罗尔，讲述了他如何承受着不知女儿下落的痛苦。他说，女儿失踪大约1年后，他带着鲜花去教堂，鲜花被摆放在祭坛上。我不记得有没有跟孩子们分享过那些事，他说，但在我的心里，那场追思会是为沙伦举行的。我记得追思会结束后，我去了教堂后面的房间去拿花。我突然放声大哭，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听到。然而，从那之后是他开始试着自我疗愈。沙伦最小的弟弟大卫说，我可以说，我心中依然充满悲伤。我不会称之为悲痛，但这种悲伤不会随着时间流逝而消失。时间无法治愈这种痛苦，我无法让自己释怀。我不会心怀怨恨，因为我知道怨恨对人会造成怎样的影响。这只是失去一个无法替代的人所带来的悲伤。最终，在2006年，这个家庭决定告别。我们已经在这种未知中煎熬太久了，玛丽卡罗尔对霍夫曼说。5个孩子因为爱走到了一起，全家决定我们必须面对现实。这很难说出口，但我们必须面对。我们的沙伦永远离开了我们。2006年7月，他们在北河谷路德教会举行了追悼会。帕克斯顿曾就沙朗·普雷托里乌斯一案提交过大量毫无进展的线索，霍夫曼写道。帕克斯顿说，我一直抱有希望，或许有一天我们能找到答案。这对这位伟大的母亲和她的孩子们来说简直是煎熬。我认为对他们来说，结束这一切是件好事。他们还在戴顿每日新闻上刊登了沙伦的讣告，称他自1973年9月28日失踪以来，被推定遭到绑架和谋杀。他的墓碑被安置在俄亥俄州多佛市的多佛墓园。1年后，沙伦的兄弟之一布莱恩·普雷托里乌斯于2007年去世，他至死都不知道妹妹发生了什么事。警方一直在密切关注有关沙伦失踪的信息，并于2011年5月动用重型设备、搜尸犬和探地激光设备，对胡佛大道和根瑟街交汇处的一块5英亩的空地进行了搜查。搜寻行动促使家属悬赏$2500，征集能够帮助他们找到他遗骸的资讯。当时，戴顿警探帕特里夏·塔克特表示，我们相信有人掌握信息。涉案人员可能已经去世，但他们的家人或许知道些什么。现在只有人们的记忆才能帮助我们，沙伦的叔叔阿特法比安在新闻发布会上说。不幸的是，沙伦的母亲没能活着知道女儿的遭遇。根据讣告，玛丽卡罗尔于2021年6月24日去世，享年88岁。50年后，也就是2023年，沙伦的故事被收录在真实犯罪播客节目《The Deck》中。在美国监狱里，有时会在扑克牌上印上失踪人口和未破凶杀案受害者的照片，希望能从中获得线索。The Deck 节目专门报道这类案件，其中一期讲述了沙伦的故事。这期节目让沙伦的案件重新受到关注，也带来了新的希望，但遗憾的是，至今仍未出现任何新的线索。Reddit 网友留言精选。主题1：关于完全没收到钱的送报路线疑点。网友1：调查指出，他连对接的第1户的报废都没收到，这可能意味着他一出门就出事了。但这有没有可能暗示事情是发生在家里？不知道警方有没有调查过这个可能性。网友2：同一楼上，或者他在要去收费的邻居中遇到了一名凶手。我真心希望警方有仔细调查过那第1户人家。网友3：这可能没什么意义，但我好奇警方有没有研究过他的送报习惯。如果是我会先去最远的客户那里，然后一路收回来。警方是不是太执着于第1户没收到钱这点了？网友4：我也想过这点。我不确定他会收到多少钱，但如果大家是用硬币付款，我也会选择空手走到最远的地方，然后边收钱边走回家，这样可以减少拿着很多硬币走路的距离。这听起来可能有点戏剧化，但我认为确实有此可能。主题2：关于目击者与扭打的传闻。网友1：如果那位阿姨真的看到一名女孩，可能是沙伦，与一名男子扭打，那她被绑架了，似乎就是最合理的解释。但我发现很有趣的是，那位阿姨对她声称看到的内容描述的太过详细了，具体时间、确切地点、男子的种族、身高、
体型、年龄范围、满脸胡须、穿着细节，甚至包括帽子上的棕色饰边，以及车子的年份、型号和颜色。在那么短的时间内要看清这么多细节，实在有点太多了。如果这故事是编的，或者是误人，那就需要其他的解释了。网友2，那条线索很快就被推翻了。那个女人后来承认她没看见，是她阿姨看见的。但当时和阿姨在一起的一名男子声称他什么也没看见，而且阿姨本人的说法也不清楚。我个人认为，这整段目击证词都应该持保留态度。网友3，但如果是有人开车抓他，他难道不会尖叫吗？除非凶手从背后抓住他并立刻捂住他的嘴，这些孩子到底是怎么凭空消失的？没有目击者，没有线索，就这样没了。主题3，关于案件调查与家庭背景。网友1，他连1毛钱都没收到，真的很奇怪，即使他第一站就在对街。对于那个街角发生扭打的故事，虽然细节可能有误，但我认为类似的事情一定发生过。他那时候是13岁，是家里的老大，母亲在工作，家里没有其他成年人可能对他下手。我很难相信年幼的弟妹会涉案或懂得掩盖真相。当时是9月底下午5点30分，天还是亮的。这真的是个谜。除了那个不可靠的目击者外，没人看见他，这很奇怪，因为他在送报路线上应该很引人注目。除非他偏离了路线，但即便如此，他的下落依然是个谜。我不得不相信他是在离开家后不久就被车子载走了。这类故事多到令人害怕。网友2，不幸的是，这案子之所以没受到更多关注，原因显而易见，毫无头绪，只有一堆非常可疑的线索，连通灵者都有，结果都不是证据。正如其他人指出的，除非发生极不合理的事，否则家里应该没事。警方虽然这次正确判断他不太可能离家出走，但仍死守那个愚蠢的24小时规定。简而言之，他走出家门，然后消失了。很可能是绑架，但在大白天，许多人应该在家的情况下，竟然没人听到或看到任何东西。除了那位证词极不可靠的阿姨。可怜的孩子。